哎，兄弟，麻烦问一下，昨天跟我一起来的姑娘在哪儿？哦，是恁那客官。昨天晚上，恁走了以后，他跟你一块走的呀？走了。啊？他没在你这儿住下吗？没有啊。那你知不知道他是往哪边走了？这俺还真不操心。他应该是跟你往一个地儿走的吧？哦，谢谢。兄弟，啊，再麻烦问一下，如果去山西汾州的话，走哪条路最近？柳莲姑娘，我真佩服你，你这一路居然一直都不睡觉，你不困啊？看来你我睡不着。有我这么光明磊落的君子守着你，你怕什么？哎呀，这天也不早了，要不我们先找个客栈休息一晚，明天一早接着走。叫辆车，叫辆车，咱们找个最好的客栈啊！只剩1间房了，这让我们怎么住啊？想法子给我们匀1间出来。客官，你看咱这儿客人实在是太多了。这刚刚都是做买的，他们现在呀已经车好上房间了。哎，我们现在实在是没有房间了，哪怕现在这个上房，也是二位运气好嘞。走走走，咱们换1间客栈就是了。哎，客官，你们要是现在出去找，那可是1间也找不到了呀。你是不知道，现在这2个月是客人最多的时候，到半夜，那都能看到外面有人卷着铺盖睡觉嘞。这可怎么办啊？看来只有将就将就了。二位里边请，请。谢谢，爷，您就在这儿好好住着啊。这一层啊都没有人住。你刚刚的台词非常生硬，毫无真情实感，我懒得说你。你现在去给我拿1壶酒，我要一喝就能醉的那种。哎，好，2壶。好嘞。柳林姑娘，今日情况特殊，不得已我们才共处一室。不过你放心，像我这样光明磊落的君子，是一定不会做怀不乱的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啊，我一定不会因为要和你一起睡觉就对你怎么样。哎，反正我的意思就是啊，像我这样光明磊落的君子，是定然不会有龌龊小人之举的。
哟，这儿还有个大木桶呢。舟车劳顿，柳林姑娘，你不妨先好好泡个澡，我替你在门外把风。热水呀，能活血止发，能让觉睡得更舒服、更安稳一些。你好好泡一个啊。要左眼还是右眼？柳姑娘，误会了。我是看这门上有个虫子，我怕它爬到里面去吓我。啊，打到了。柳姑娘，你要是不信的话，现在就把门打开看看，好大一只吸血蛾子，就在我手上呢。滚！柳姑娘，常言道，君子周而不比，小人比而不周。很明显，我就是周而不比的君子啊！我这坦荡荡的君子之德，你还有所不信？这一路以来，在下的所作所为，哪样不是磊落君子之德？哪里有无耻卑鄙的小人的行径呢？饿了吧，柳林姑娘？这可都是山西的名菜：过油肉、油面烤姥姥、炒灌肠、山西烧鸭、猪猴鹅。听听这菜名，鹅都成猪猴了。哎，坐呀，坐。汾酒晓得吧？牧童遥指杏花村，喝了才知多销魂呢。都说君子之交淡如水，今日有缘和柳林姑娘共处一室，共度良宵，咱们就以酒代水。短短几日，你我相遇数次，了不起的缘分。来，干！柳姑娘，你怎么不喝呀？你身上太脏太臭了，你去洗干净再来吃饭。好，如此甚好。啊，那我速速去洗。柳林姑娘，你别急，等我，马上就洗好啊。这满屋都是柳林姑娘留下的香泽，真是沁人心脾，犹在仙境啊。怎么了，柳林姑娘？这门怎么关上了？柳林姑娘，你帮我把门打开，我出不去了。你不是君子吗？你一个君子怎么能跟我一个小女子共处一室呢？我肯定是坐怀不乱的呀！你倒是把门打开呀！柳林姑娘，我连饭还没吃呢。你让我睡哪儿啊？柳姑娘，哎呀，穆青兄，已经问过汾州府衙门的人了，他们说近几日一直严密关注各地关卡，但是没有见到荣天岭一行的踪迹。他们不敢坐车，不敢走大路，虽然出发的比咱们早，但还是落在后边。死去平遥还有多远？只需2个时辰。卓不凡跟我们一样，都是由东而来，要去平遥必经汾州府，让各地衙门继续严密监察。咱们已经猛赶了一夜路了，这2个时辰就不用着急了，让大伙们到驿站歇歇再走吧。如此甚好。葛太兄，要汾州府衙门通知平遥县衙，让他们把所有墓地记载全部备好候着。到了之后，咱们是要查看的。得嘞。柳姑娘，我本将
腿麻了，动不了了。林先生，这一程多谢你的照顾，再见。哎，柳姑娘，柳姑娘，柳姑娘。这车走不走？上哪儿？平遥，拉什么货？拉我。哎，你不是那个？哎呦，是您呐！没错，是我。Lucky 运气好，福星高照。是你啊！怎么在这儿还能遇到你啊？巧了吧？是挺巧啊，咱们得聚聚了。仙云弄巧，飞星传恨，银汉迢迢暗度，金风玉露一相逢，便胜却人间无数。没想到前2日咱们还在上海打租界畅所欲言，今天就又能在山西汾州府把酒言欢，真是他乡遇故知啊！大人，大爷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我知道，大人一定是要问我为什么会在这儿，对吧？我全说。我原本的打算呢，就是从上海到山西汾州府来收货的。这地方坟多，挖坟掘墓的人也多，所以古玩就多。我是做古玩生意的呀，所以我收货，我不来这儿，我还能上哪儿啊？兄台，大人，大爷，你们这怎么还都带着刀啊？穆青兄，箱子我都查过了，没有任何异样。他本子上都记着汾州府和附近的公安号，都问过了，是真的。这个人就是个古董贩子罢了。可不是嘛，我就是个古董贩子。二位兄台，二位大人，二位大爷，咱们都是老相识了，你还信不过我吗？你知不知道我在查案？知道，不知道。我是觉得大人您这么跑来跑去的，肯定是在办大事。那你知不知道我查案所到之处，都遇到了你？不知道啊，大人，我真没跟着您啊，这巧了吧？大人，我觉得这可能就是妙不可言喻的缘分吧。大人，我立刻走行吗？我不待了，汾州府我不待了，平遥我也不去了。你还要去平遥？是啊。不是，我哪儿都不去了，我马上就走，我回上海。算了，我还是回京城吧。要不，大人，您让我去哪儿我就去哪儿，行吗？你去平遥做什么？大人，做我们这行的得收货呀。像太原府、汾州府，那都是有好货的地方。可是收货的人太多了，我得继续往下走一走。平遥吧，地方小是小了点，可是货一点都不少。好，那你就去平遥。不，我不去。你不是说我让你去哪儿你就去哪儿吗？给你个机会，愿不愿意为朝廷效力？我这一生最渴望的就是报效朝廷，那是我的 lucky 呀。可是朝廷有什么生意关照？你不是眼力好吗？那是自然。常言道，玩古玩玩的就是一个字，眼力。那你就跟着我，当我需要用到你眼力的时候，你就得给我看准了。你要是立了功，朝廷重重有赏。至于你要收什么古玩，买什么货，随你的便，我不管。那大人想要找什么货？等我需要的时候，我会告诉你。那大人，
我能起来了吗？我让你跪着了吗？大人，我跟你说，您找我真算是找对人了。在古玩行里面，虽然说我年纪算是轻的，可是我是罕见的天才。什么是天才？天才那就是天给的才算。我这双眼就是天给的。虽然说呢，我名叫 Lucky 啊，但是玩古玩呢，天天靠福星高照，照，那是罩不住的，还得靠本事。我这双眼就是本事，这可是一双慧眼呐，无宝不失，无针不认，从未失手。哎，兄台，你胳膊上戴的那串子，我就认识，我懂。南洋深海珊瑚，配上顶级的匠人，全手工打制，对不对？我还知道，此珊瑚生长在惊涛骇浪的孤岛近海之中，一年365天，只有3-5天的时间能够潜下去采摘。一旦错过了这个时间，至少还要等上1年才能再潜下去采摘。行了，我知道你眼力好，眼力够。带着他一起上路吧。走，我紧跟着你走。去哪儿？去平遥。平遥，大人，到了平遥，您想要什么货，只要您开口，我肯定给您找到最好的、最真的、最值钱的东西来，而且还得是以最低价收进。行了，你赶紧收拾东西，准备上路吧。赶紧走吧。穆敬兄还真是人尽其用啊！此行啊，我们要找的秘藏线索，要找的还是个坟头。带上这么个人，还真能派上用场。这厮在古玩上的眼力，你我都见识过，确实不错。另外带着他，我也想确认一下，他究竟是不是这么巧，总能跟我们出现在一个地方。这位就是您说过的最优秀的间谍，叶尚寒。你有名字？请问阁下怎么称呼？叫我林安志就好了。既然是最优秀的间谍，我可以试一试吗？你随意。你不动手？动什么手？我又不会功夫，只会杀人。你再往前一步就已经死了。你不用不服，我说他是最优秀的，他就是最优秀的。目前最有希望拿到秘藏的，是不是卓不凡？起码他和荣天岭走在内务府的前面。那荣天岭的人现在具体在做什么？荣天岭一行人到了汾州府之后就分散开了，于焕杰和秦陀带着一些人到处走动。那你呢？我唯有一直跟着卓不凡，但意义不大，我根本没有机会深入他们的内部。我来想办法。您是有安排了？算不上安排，而且也不能确定能不能有用。我可以一直暗中跟着卓不凡，但是如果不知道他们具体行动是什么，很难有所收获。对于净坛秘藏，我们的目标很简单。我明白，谁也得不到，对我们最有利。所以，破坏比追寻还是要简单一些的。
千上万的坟头，这么找下去简直就是大海捞针。是啊，都不知道从何下手才好。咱们不知道菩提传人什么时候死的，不知道他多大年岁，就连他是男是女，咱们都不敢妄断。既然是南少林的传人，应该不会是女人吧？谁又知道呢？坟头这么多，查到什么时候才能找到啊？那么多的坟，上哪去找菩提传人呢？不过现在我们好在知道菩提传人死了的年头，要不真是毫无头绪呢。反正就看这一次，咱们能不能有这个运气了。只能用最笨的办法，一个一个坟头去查吧。凡是那些没主的、可疑的，通通给我挖开了查。可是咱人手不够啊。平遥县衙里有多少人算多少人，再从汾州府调人，汾州府9个县衙当差的有一个算一个，全都给我叫来挖坟。穆青兄，这样不妥吧？开坟头这事儿实在是晦气，我怕当地的衙役呀，不愿意干。不愿意干也得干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有什么妥不妥的？平遥乱坟，菩提传人，这个谭仙，留线索也不留得清楚一些。不是他没有留清楚，而是谭仙所知道的线索根本就只有这些。对呀，我记得我曾经跟你说过，卓不凡知道的线索不会比咱们多，而且他的人手不及咱们，还不能光明正大的去挖坟。没错，他找的一定比咱们还苦。如此想来，倒算是一件好事。在平遥乱坟这件事情上，有人比咱们头疼得多。还有比这让人更头疼的事儿吗？师娘，那信里头你就只看到了汾州府啊？当时信都已经烧起来了，我只看到了汾州府。师娘，你再想想，那后边还有什么字儿没有？这汾州府下辖9县，坟头更是不计其数。要真的一个个找过去，怕是没有3、5个月办不到。但现在咱们没有别的办法，只能辛苦大伙儿，再难再麻烦还是得找。大师兄，明天开始咱们分头行动。没别的办法，只有如此了。明天我带人去黎城县找。那我带人去平阳县查。好。对了，存心大人跟我说过，上一次内务府寻找金坛秘藏的时候，曾经到过山西追查过铲子、盗墓那帮人。查，眼下任何一丝丝的线索，咱们都不能放过。够了，乖乖，龟仔，先拉上去啊！大师兄，这有块墓碑没有写名字，挖不挖？挖！凡是有异样的，都给我挖了。晓得喽。好歹老子也是江湖上的成名剑客了，跑到这种荒郊野岭偷坟掘墓来，这叫啥事儿啊？兄弟们都仔细搜一搜啊！我去四处看看。晓得喽。仔细找啊！哎。你果然没猜错，他来了。于大侠，滇红应该对你的口味吧？
你们又来找我，究竟要干什么？以你的聪慧，难道还不知道我要干什么？卓不凡一个江湖剑客，你们荣天岭一个武林门派，这么费心费力的寻找净坛秘藏，图什么？图钱？之前我不明白，现在我算是知道了，你们是在给齐亲王卖命。你们一行从上海悄然离开，费尽心思到了山西，但我还是能找到你。非但是我，内务府的门三刀也带着人来了。你们还不知道吧？清廷内务府如此逼迫紧追，你们未必能如愿找到净坛秘藏。就算找到了，你们荣天岭也就是分到其中一点零头。这点零头，又有多少会到于大侠你的手中？掌门还是那个掌门，大师兄也还是那个大师兄。既然帮卓不凡寻宝对于你来说没有什么好处，又费心费力的，何必呢？你跟我说这些，不就是想让我为你们日本人效力吗？哎，你觉得我会答应吗？如果你不会，我又何必找你第二次？穆青兄，你看，说内务府来汾州府办案，调用了当地3名捕头协助，查盗墓贼。同治6年，差不多40多年了。那应该就是了。可是不知道这3个捕快还在不在？去问问看吧。咱们的运气总不至于差到这3个捕快全都不在了的地步吧？那我去了。你为我效力，帮我。如果最后是我找到了秘藏，我可以分你1成的财富。据我所知，仅此1成就可以富可敌国。有了足够的钱，一个落魄剑派的掌门之位，又算得了什么？就算最后我没有找到，我也不会让你白白付出的。我知道。你们荣天岭的总坛一下子租出去10年，才获得不到1000两的银子。这只是定金，你自己看看有多少吧。不是你们究竟要我做什么？简单至极，你只需要把卓不凡的每一步行动透露给我就可以了。那你们要是自己没本事，抢不到卓不凡的东西，可就没我的事儿了。当然，如果我们和荣天岭兵戎相见，你对着我动刀都没有关系。我们荣天剑派啊，是从灵溪走出来的。我们师娘霍琴善养毒虫。这毒虫啊，闻到陌生人的气味便会出现异样，哪怕你们走得离它近了点，它也一定能发现。所以，如果你们来找我，不能直接出现。那你怎么把线索给我？我自然会有办法让你知道。可以。有一件事我一直很好奇啊，你们的师傅死了很多年了，死的时候年纪也不小了，
怎么会有霍琴这么年轻的师娘？我查了你们，但是查不到缘由。这又不是什么好事儿，门派自然不会声张。你怎么查呀？说来听听。穆敬兄，哎，我把这个衙门呐都问了一圈了，可算找到帮内务府办案的那仨捕头了。我还真怕这过去44年，3个人都死了呢。有2个确实已经死了，活着的那个得有70了吧？72，姓秦。那应该已经回老家了。住得远吗？咱们运气不错，这秦老头啊就住在城郊。穆敬兄，咱们走一趟吧。毕竟是一个老人家了，先买一些点心带着。哎呀，几年前师傅生了一场大病，一直好不利索。后来说是找了一个算命的，啊，要找一个黄花大闺女冲喜才能治得好。哎，我们这个地方又偏又穷，根本找不到合适的，也花不起钱去买。最后，霍琴啊，原本就是门派的小师妹，没办法，只能用她了。门派的小师妹。那你们这些师兄师弟的，就没有喜欢她的？喜欢不喜欢的，她成了师娘，那谁也不能说呀。那你师父死了之后呢？啥话哟！师傅就是师傅，不管在与不在，那都是师傅。其实我对你们这些事情也不感兴趣，我只是觉得你们灵溪有些习俗挺有意思的。我们既然已经达成协议，你就不能再对我有所隐瞒了。你现在可以告诉我，卓不凡接下来要做什么了吗？请用茶。秦捕头，今日我们前来是想打听一些陈年旧事。是40年前的事儿吧？若不然，怎么会见到内务府的大人了？那我们就直说了，我们想知道铲子的事儿。大人想知道哪些事了？那这个叫铲子的帮派究竟是些什么人？现在还有吗？大人，你弄错了。厂子不是一个帮派，是一个人。同治年间，内务府派出的大内密探追查过在湘西一带的有名的盗墓帮派。他们领头大哥用的家伙，不是什么兵器，是一把铲子。那秦捕头，你就给咱们说一说这内务府办案的来龙去脉吧。当年我还是一个小捕头，所以所知并不详尽，能想起多少就说多少吧。若是有遗漏，望大人恕罪。但说无妨。我记得当年大内侍卫起初并不是在湘西办案，而是在塞外追捕一个高手。听说他们查到了那个人的踪迹，找到了那个高手的住处，发现了一样奇特的东西，是一只喝酒的宗杯。侍卫们辨认出是前朝的古物，确认是在湘西一带出土的，一定是盗墓贼弄出来的。是盗墓贼送给那个高手的。当年的侍卫大人也是如此猜测的，于是就来到了湘西，查了一圈后，认定能从古墓弄出来那件东西的人，一定是厂子。所以我们地方衙门受命协同内务府办案，前前后后折腾了2个月，结果是一无所获。没有见到铲子，影儿都没见到过。这事儿就完了？二位大人，这件事前前后后我已经回答了许多次，绝无遗漏。既然如此，那今日多有打扰，秦捕头，告辞。二位大人慢走。秦捕头，恕在下冒昧，您脸上这道疤是？
哎，我这刀疤已经有40年了，是我抓捕劫匪的时候被土匪头子拿刀砍的。就因为这刀疤，我都没能讨到老婆。衙门的卷宗里有记载，我查看的时候留意过。秦捕头，你为什么要说谎呢？你还是实话跟我说吧。哎呀，大人，我还要说什么实话了？你刚刚说的那番话，正如你所言，你过去已经被问了几十遍，答了上百次，所以你说的清清楚楚，毫无破绽。但是，你能说谎，他不能。你刚刚说你这道伤是抓悍匪时被匪首用刀砍的，是用刀砍的，是。你再好好想一想，是不是用刀砍的？我作为一名刀客，纵然你这道伤已经过去了44年，但我依然可以看得出，它不是刀伤，是剑伤。老头儿，你这谎话编的可真是煞费心机啊！通常盗墓贼也好，劫匪也罢，多是绿林莽夫，多是用刀，用剑的则是寥寥无几。你如果说是在追捕劫匪时被剑所伤，一定会遭人怀疑，所以你才会说是刀伤。你之所以说了这么一个谎，就是为了隐瞒一件事：你见过铲子。老东西，咱们内务府都敢骗，活腻了吗？他都这个年岁了，还能没活够吗？这个秘密你守了40多年，憋得慌吗？今儿个还不愿意说出来？40多年前来山西办案的内务府侍卫，是不是找到了铲子？写春秋不忘，南朝之中虚妄，饮冰10年生。